没啥大用，但是非常占地儿，所以这两天我争取给它报废。今天这个方法我也是现学的，叫什么爆蛋豆腐，但是教程上人家用的是空气炸锅，我那属于迷你版本，容量小，它搁不下这个。完我一琢磨，这原理是一样的呀，一个是烤箱，一个是带电风扇的烤箱，它就都是一个系统。这是媳妇代购了2盒咖喱，那今天只能2选1。我比较中意这个黄金咖喱，因为它有5度辣，你像这个4度，就只能等这5度吃完了再吃它。咱们在家里边做这种带调料的饭就特别简单，因为只需要简单的处理一下配菜，连肉我都使了现成的。你像这些调味什么的，基本上都省了，但是我就乐意放一杯牛奶，这样一来汤底会变得更顺滑，完还有一股奶香味儿。这边水开了，咱就可以煮面了。今天面条选的也是这种非常粗壮的，就觉得它跟咖喱特别配。然后出锅前可以先尝尝咸淡，如果觉得味儿淡的话，那就再来点酱油，我觉得合适，不用来了。先给媳妇盛一碗。哎，不对，香菜忘了放了，这可真的不是黑暗料理啊！你们可以试试，咖喱里边放香菜那是非常带劲的。再拿一空碗盛出来点，因为今天煮太多了，等下次吃的时候直接加水热就行，那味儿跟新煮出来的味儿是一样的。然后我就简单了，面直接搁这锅里拌。这也太黏糊了，怎么就这灯照的跟麻酱拌面似的呢？对了，刚才那个豆腐还撒了点料，调味就是多来点蒜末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胡椒粉，还得兑水。总共烤了20分钟，中途撒的料。吹着我先浅尝一口啊，非常带劲。没想到这咖喱拌面也嘎嘎香。咱有啥说啥，这个豆腐我头一回这么烤着吃，可能是我火候没控制好，上面一层有点糊，但是它口感就是外焦里嫩。